好，当你有申请过之后，你就可以在你的后台看到这个资料，啊，这个资料。那这个资料呢，你可以看一下，因为像我现在有2个目的地啊，我要申请2个啊，那我都用同样一个地址，同样一个地址。那如果说当你有其他分店的时候，你可以选择点一下，那你可以再新增地点，那你可以把你的分店都新增进来，啊，这个非常好用。或者说你可以从你的档案汇入你的相关的地点这样子，好，那我们看这个可以有什么功能呢？比如说你有申请了，那你可以管理你的营业地点。那进来之后，你可以放上你的相片，这边有很多，你可以放，越多张越好，室内相片可以放也好。针对你是实体店家来讲的话，这很好用。你的实体你的室内照片、你的外观、你的服务现场的照片、团队照片或是其他照片，这些都可以，都可以把它放进来。另外，它还有所谓的资讯，资讯是什么？你可以去设定，比如说你想设定，点一下，你想设定有没有提供送货或到服务？有，那你可以设定几公里以内，比如说我以这个地区几公里以内可以搜寻得到，只要打上相关字词就可以找得到我的店家，这样了解吗？好，那这里也有新增你的营业时间，你点一下你的营业时间，你可以自己新增制定那比如说礼拜六想到，我点一下到12点，到8点到12点套用。那他就是8点到12点，他就跟你讲说，12点超过他就跟你讲说，已经休息，这样了解吗？那你可以新增特殊营业时间，比如说你可以选择哪一天，比如说你们圣诞节，你就输入圣诞节，然后那一天就特别长，这样知道吗？那你这里可以输入你的网址，输入你的网址，还有输入你的相片。好，那再接下来呢，你可以看一下你的评论呢，评论是有人给你评论的话，这边会有几颗星，那它就显示在 Google 的首页那里，好，那还有，那刚才有同学问说，那我可不可以申请之后把它移掉？可以的，你在这边点一下，选择移除商家资讯，那你这个商家资讯就移掉了，这样了解吗？那这里可以让你选择你的公司名称，你可以自己输入。如果说你刚才选择的名称是错误的，你这边可以输入，这样了解。那底下，你可以自己选择比如说网络顾问、网络行销这些等等，或是你可以再新增其他的比如说。那你就套用。它有一些特定的说电脑网络服务，基本相关有的我都把它输入进来的啦，那你可以自己在这边输入那是啊，没有，它寄明信片，对，你有验证。它会寄明信片给你，那你这边会出现已验证，这样了解吗？对啊，当然了，你申请完之后，那它有一个好处就是说，它这边有一些数据评论，比如说你可以看一下你的洞察状况，你点一下，如果说你有申请的话，它就可以跟你讲说，你过去90天或30天，从直接搜寻来的呢比较多。还是从其他服务，或是像社群，或是自然盘，或是 SEO， 或是那个部落格搜寻来你的店家来的比率是多少？另外，它可以跟你讲说，过去30天你的总浏览量
从搜寻上面看到你店家的是多少，从 Google 地图看到你店家的是多少，所以这边来看的是搜寻你的店家会比较多，从 Google 找来会比较少，这样了解吗？还有客户的动作，过去30天你可以看过去90天，造访你网站的多少人，查询路线，还有拨打电话的会有多少人，都可以看得到。通话时间这里就没有资料。那如果说有从网络上打电话给你，什么叫从网络上打电话给你？就是当你搜寻从这里，只要从这里有打电话的动作，你这里就会出现1，这样了解吗？那以另外一个网站，一样，从这里打电话过来的话，你这里就会出现有1，你就可以分析说，到底从网站看网站过来的客户比较多，还是打电话过来的客户比较多？那这里也有相片浏览的人士，所以相片也是很重要，所以也是要去经营这个平台，就是我的店家的部分。像我就申请2个，一样都是同样的地点，但是就是有不同的数据，就是有不同的数据产生。它就会有不同的数据产生出来，有人直接查询我的我的公司在哪里，那也有直接从拨打电话的也有看到吗？拨打电话的也有，是11月的时候，就是拨打电话的也有进来，11月那查询路线的也有，造访网站的也有，它就这边都可以告诉你，礼拜1还有这样子，那你可以自己去调下面浏览的时间，所以Google 商家它是一个你可以去经营的一个平台，而且都是免费的。像现在我也是会去慢慢的再回来经营现在就有的平台这样子。好，这是 Google 我的店家。那早上讲的那个 Benchmark 就是电子报所以你可以登录到电子报那我先做一次给你看，你可以登录进来，我打上你的 ID。那进来之后，你可以搭配我们第1堂课不是有教你那个客户收集的名单，还记得吗？提案卡还记得吗？你可以透过那个来收集名单，然后整理出来这些名单。那名单你要怎么汇入进来？你可以建立新的联络人群组，那你可以直接把你的名单，比如说我这边的新增一个叫做1219。就新增储存，我就把我的名单贴过来，这样了解吗？你不是有收集那个名单有没有？那我就把名单贴过来比如说我就新增一个，好，就新增联络人。那新增完联络人之后，你可以回到你的电子邮件这里。这里就跟你讲说，你有一个联络人了，有看到吗？那当然你也可以去编辑比如说你点一下你的姓名的你可以自己去编辑那当然这个我觉得 key 这个很烦你自己去可以 key 那另外接下来呢，接下来了之后，你就可以新增电子邮件那如果说你觉得这个操作比较困难，你可以选择
接回到电子邮件，然后选择新增电子报，这样了解吗？它有分电子邮件和电子报。那电子邮件就是你可以自己去新增它的选项，比如说订阅表格或是问卷调查、线上票选这些等等，你都可以通过电子邮件来做这个设定。那如果说你想用电子报的话，就是用电子报，那你就选择一般电子报。那一开始呢，它会要求你你看你要选择的是自定的，或是纯文字，或是内建模板，或是你选择这种拖拉编辑的，当然是选择这个选择。之后把主旨打上去，说寄件者名称就是你自己啊，好，电子邮件名称你们就自己那个设定啊，比如说节气。好，那就按下一步储存下一步储存下一步。那这里呢，你就可以选择你想要的名单比如说我有收集这个、收集这个、收集这个、收集这个那比如说想要选择这个好了，那就按下一步。之后它会要求你选择版型，你想要哪一种版型？那你看你的产品以多少或是比较少的或是比较多的，你就依照你的产品来选择。比如说选择这个就点一下。好，那进来之后呢，重新选我选择范本。你可以选这个、选这个、选这个，这个是你自己去制定的。那范本是它已经帮你做好的。它有很多种类型，比如说你想选择公告、问候、邀请函、电子报、通知、促销，这些都有。那你看你要选择什么？比如说，好，这些都没有的话，你就看节庆，比如说12月，早上讲的。12月我们就选择这个比较简单的这个好了，点进来，然后确定。那它就会把你这个版型放进来了。好，那这个版型放进来，基本上呢，我是没有再去做什么调整。如果说你要增加的话，就很简单，你只要把这些东西，看你想要增加图片或是什么样的按钮，或是比如说多图、单图，比如说你要单图就把它拉进来放在这里。那只要拉一张图片进来，好像我传一张图片进来，从这张传进来，那它就把这张插入进来了，这样了解吗？那你这边你就可以打上文字，点一下就可以打了。说好，圣诞节礼物。这有就不打，就会自己打，这样了解吗？好，那插入进来之后呢，这里文字你也可以改。那另外你也可以自己去新增比如说你想新增那种社群讯号，或是这种底端文字的，或是分享按钮的你可以把它放进来，比如说放在这里。好，这种就是有社群分享按钮，这样了解吗？那它可以分享很多，比如说你可以点一下这种的 share FB 的、Twitter 的，或是Google 加，或者是 MySpace 或者是这个都可以新增。好的话，你要储存这边就可以新增这样子的 share 这种你的这个，它就会直接帮你 share 到你的 FB。那底下这些文字你不要比如说这些文字我不要就把它删除了，删除。那我只要留这个我的网址和我的那个社群连结，这样就好了。
基本上好了之后呢，没问题，你就可以预览一下。然后它就长成这样子，这样了解吗？好，那它还可以行动可以看。你打开行动装置也可以看，哦，非常好用。好的话，你就储存下一步。好的话，他就跟你讲说，你想要什么时间点发送？是想要立即发送呢，还是设定时间？如果说你有设定时间的话，比如说你设定在这一天，圣诞节这一天发送，它就会在25号发送，这样懂吗？那你就不用说还要到那一天再去写信发送，你就选择那一天，那一天就帮你发送。那你就可以把很多这种电子报做起来，那你就去设定，比如说圣诞节，接下来是什么节？过新年，好，接下来或是农历年，元旦，清明节你也可以送这些。好，那你就如果说你想立即传送的话，你就立即传送，那你就要传送，这样了解吗？等一下，他就跟你讲说账户到期，那你们免费版好像有几封可以用了，你们可以玩玩看，这样了解吗？那这个录影我等一下给你们。